我是安秀索口服液，我是安秀特罗口服液，我的主要成分是安秀索，是一种粘痰溶解剂，能够稀释痰液，让宝宝能轻松地把痰咳出来。我除了含有它，也就是安秀索，还有克伦特罗这个成分。安秀索发挥稀释痰液的作用，而克伦特罗属于支气管扩张剂，能够有效缓解气道痉挛，帮宝宝减轻喘息的症状，就像是给宝宝的气道来了一次疏通按摩，适合痰多且有喘息症状的宝宝。我的不良反应少，可出现轻微的胃肠道不适，如恶心、呕吐，停药后即可恢复。我的副作用比它多，除了胃肠道反应，如果孩子出现手抖、心律失常等严重的不良反应，应该立即停药并咨询医生。在使用我们的时候，应避免与中枢性镇咳药右美沙芬同时服用，以免堵塞呼吸道。